果儿啊，快点来呀，这个好多东西啊！哎，老小，这个没得哟，就整到2、3根儿。这是不是老了啊？扯不动，快点来，这底下多得很，帮忙！哎呀，我来帮你看，玩儿滚的你啊！这个安逸，这种吃起去巴适。哎呀，看嘛，可以呀，好嫩这个是脆的个，哎，要讲技术。我觉得是不是没到时候？你看这些菜末些剪出来，多得很呢。这后头也有，这种怕再留几天再吃得哟呢。啊，那种栽着你就不要扯了噻，骆驼鱼哪有发？在春天就是吃笋子的时候，选得很。哇塞，这个真安逸耶！你还记不记得到去年子我在那个找到好多回宝贝？嘿嘿，第一次股东爬我咋不晓得？还没到时候。哎呀，6月份就了，就是这个位置，嘎。样都没摘起来呀。捡了一次又一次，捡了一次又一次。啊。你看，在这山上随便来找点笋子就可以炒一盘了噻。哎呀，我还买点好东西回来，往那烧到里头嘛。啥子好东西嘛？哎，我跟你说，妹儿回去噻，在那底下去看。罐子。你说你买点啥子好东西的嘛？拿出来看看，还不拿出来弄？啊，土豆儿、排骨，安不安逸嘛？妹儿嘛，烧起，把绳子一哈收到里头，肯定安逸得很噻。我以为就是那个土豆了，安不安逸？欢迎我来摘，你把这个绳子拨出来哈。好的。我那个豌豆丝儿才安逸，剥起毛毛都没得，你看，不像其他的很多毛毛，一身马小豆丝痒得很。哎呀，这回这点猪排买的可以，一块儿一块儿加的，反正吃起最巴适了，值得表扬。小心点收哈，要不要我来摘哦？哎呀，不管是的，这里技术我是有的，你出了钱嘛，就等着吃噻。哦哟，对嫩好啊！杀手不好呀，我就说起。排骨下锅焯一下水，再点葱姜、料酒、去腥3姜头，这样子把笋子切起，切成尖块儿，这样子才好腌。哎，这种绿颜色的看到以为老了，其实切起来多嫩。好，泡锅出了，把排骨搂起来，先把排骨下锅炒香，来点红油。来一把花椒炒香，再把这笋子放下来一起炒，哇，都闻到竹笋的香味儿。蒜香、花椒香、笋子香，再来瓢水，泡半个小时。放点盐巴，生抽提鲜，来点老抽提色。烧了15分钟，把土豆倒下来，再烧10多分钟就要得了。好，要得了，放点味精，再来把葱花儿剥，来把蜜仁葱花儿。妈，我今年子是第一次吃笋子哦。哦，笋子泡排骨啊？啊，尝看好不好吃？好嫩，哎。干的，好脆哈。我来弄嘎。排骨有烧好了的，安逸很。这笋子我去脆脆的，明天我再去找一点。